一边驾驶无重力战机展开空中突袭，同时指挥你的地面部队与敌人展开强力扫荡，融合了烧脑的即时战略和热血第一人称射击玩法的《末日激战》，即将于本月中正式与玩家们见面喽。游戏故事设定在不久的近未来，因为地球气候巨变导致社会彻底瓦解，人类只能透过将肉身转化成机械来度过危机。但万万没想到，经过改造过后的机器人居然组成大军反过来猎杀人类。在游戏中，玩家就要化身反抗军的一员，搭乘特殊的机甲零重力机，与战友们一同为人类的存亡而战。零重力机上搭载了机枪、电磁炮等各式武装，而最为特别的就是它几乎能够无视地形在战场中移动。玩家同时身兼驾驶员与指挥官的角色，活用机甲的机动性和高空火力来压制敌人，并指挥地面作战的队员们走位突袭和释放技能，必要的时候还要放技能帮队员补血，玩起来可是很忙的呢。除了与军团展开地面遭遇战之外，游戏中也设计了不少需要空中地面互相配合的机关解谜，甚至还有大型 BOSS 战。妥善运用队员的特殊能力，组成各种 combo 技歼灭敌人，才有可能在残酷的战场上存活哦。刺激的单机剧情之外，游戏中还收录了多种多人对战模式，喜欢机甲对战第一人称设计的玩家朋友可以期待一下《末日激战》哦。